有些材质粗粗的，你就会睡不好。对怎么睡你的皮肤就会觉得卡卡怪怪的。对对对，但是这种丝绸你穿上去就是滑滑的，好像没有穿，它没有压力感。那我就可以睡着了，就是我缩小宝宝我缩的很小，婴儿就会好睡，然后手就长在下面。其实这个时候要注意有那个蜜月症候群哦，因为手臂在侧睡的时候被压迫，那其实压迫久了以后，我们那个神经有时候会缺氧。欢迎光，你可以找女人我最大，女为悦己水龙。对，还有爱美是女人的天性。对，已经不是了，时代不一样了，每一个人都爱美，对不对？但是呢，不管男人女人，然后不管年纪，只要有一个步骤做得好，不管你几岁，你一定会美丽。再来就健康。那是什么呢？就是睡觉，睡觉睡得好。我告诉你呀，现在市面上那个什么我们之前呢有的大概这个节目22年了嘛，22年前呢大概什么胶原蛋白啦，我们要补足啦，钙哈什么还有美白的，对不对？对。然后呢瘦身的最多，对不对？现在没有最近这10年应该就是睡眠品质已经影响到从国中生了。也就是说，从小7、小8开始，他们就睡不好。因为他们有的对，都是因为手机，都是因为3C 产品，不能只怪手机啦。对，也要怪iPad。是，科技实在是太进步了。那我们今天就从根源做起，我们如何调整一下？比如说，我们讲话的节奏。就说我们脑袋的速度可不要那么快，还有我们的脾气好不好？我们都要像这个于强一样，这样说话慢慢的、奶的，自然而然呢，你就转台就睡觉。催眠曲，好的。但是呢，有一个，就是第一次有一个。中医师要来我们现场看我们每一个人的睡姿啦，今天要请教黄宪民黄医师，今天麻烦你了。大家好，我是黄宪民医师。第一次来哈，是不好意思了。等一下你要瞧的第一个睡姿是我还是你想瞧雨乔第一个也可以，顺序你来安排。那小布老师看的人都是睡出来了。是，然后我们今天就第一个来检查，还是你要先让我检查？你先好了，你先。黄医师愿意吗？第一个先检查我。而且你今天还带枕头来哦，对，我跟你讲，笑死人了。不是，我一定要。而且他说他枕头很特别，太认真了吧？是不是很妙？孕妇在用的，生孩子对不对？月亮什么夹住的那个月亮，对啊，孕妇用的对啊，孕妇她这样侧。我怀孕的时候就是抱这个。我买的时候他说就是侧睡的人专用的。对可能因为孕妇就是因为有个肚子要放有个肚子，然后所以因为我都是一定要侧睡，我是正躺，我不知道是因为我那个脊椎有问题，我就我正躺我是完全睡不着，我一定要侧睡。黄医师，您认为呢？你躺试试看，不要害怕，我害怕，太抖了，听广众这样躺也是蛮害羞的。检视你的睡姿。其实小布老师这个观念很好哦。为什么我们去5星级大饭店，一个人就是配2颗枕头？对，是因为有的人他喜欢侧睡的时候，膝盖这边可以夹1颗枕头，很重要。对，为什么呢？因为其实现代人都久坐。那久坐的人呢，他髋关节这里其实后面的筋膜是比较紧的。那我们想象一下，如果没有再把膝盖隔开，发生什么事？其实第一，膝盖碰膝盖，对啊，不舒服。我是。而且这个髋关节的这个角度它其实不对，就会后面会太拉扯，其实腰椎的循环会很差。就是你睡觉的时候本来很舒服，但睡醒竟然腰酸背痛。对，所以在这个地方夹1个是很重要的。其实我觉得小布老师的体格或许用这个搞不好更宽一点，因为它的原则是这样子，可以再麻烦你吗？如果说你夹的这个枕头能够让你屁股跟膝盖同个水平面。这个平行的是，所以说这个夹很开耶，对，他不喜欢这么开。这个就比较这个也算 OK 了，但是膝盖有点略低。我懂那个黄医生的意思了，是，因为我们这样看你就懂啦。对，就是你侧面的你的那个是平的但是这个豌豆呢，你2个膝盖就比较紧。
哦，因为刚刚那个这里比较厚，所以我脚就会这样，比较水平线。但是你这里是平的，就是这整个是平的，水平的。好，那我下次买一个厚一点的哦，我夹2个，夹2个又太高，懂了？夹一个真的。他现在是检测我哦，我也是侧睡。那我侧睡是属于第一，我的枕头跟我的床，就是试好几次。很多人都因为睡不好，是因为枕头一直换枕头，错，你一定要床跟枕头一起换。哦，真的？我先看上半身，我的枕头不是这个啦。假设这是我的床，我的枕头一定是靠跟我的肩膀，跟我的肩膀平，一定是这样。很多人只有这样，懂我的明白？肩膀也要一起躺，肩膀你要再上来一点，哦，对，但是那个整个肩膀跟这里啊，这个脖子才会服帖，它才会搭倒，服帖住，不会让你的脖子这里是悬空的。好，然后我的侧睡，好，我来给黄医师检查我的侧睡，我也是侧睡人，然后我不是侧这边睡，我就是侧这边，我会2边一起。然后一个重点哦，我一定会，我刚刚不是讲了嘛，我这样好了，你可以看那个，我一定侧睡的时候，我一定因为我的肩膀在这下面了嘛，我一定会把我的枕头弄在我的肩膀平行，我会往那边伸出去，对不对？这样睡吧，然后我也会夹一个枕头。谢谢亲爱的。平常有亲爱的我就会夹他，但是现在都没有了哈。然后会夹，这样子。当我这样子的时候，我会把我的身体往开一点，就是我不会这样子。这样子我的压，不管我左侧或右侧，我会压到心脏，我会喘，会不舒服。所以呢，我会有一点开的这样睡。当我开的睡的时候，你会发现我的肩膀的这一条筋整个会被拉开，以上我就打呼了。我觉得新梅姐有一个习惯很好哈，就是用侧躺的方式。其实有研究显示说哈，因为侧躺它对呼吸道的畅通是最有帮助的。所以说，要是有观众朋友他家里另一半呢，就是会容易打呼的，或自己本身就容易打呼，睡醒很累，甚至有一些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侧躺是研究显示有帮助的。好的。而且呢，你这个姿势非常的标准，最好让心脏是靠近天空的这一侧，减少它的压迫。对，不过这个地方可能有一个小窍门，您说是在于我们如何决定你侧躺的时候枕头要厚要薄，对，还是要让它软硬？对，其实它有一个大原则是在于，来这边你再直接侧过去一点点，是在于说，其颈部颈椎的这个角连线，它要跟胸椎是同一个直线。所以说，在这个原则之下，如果你是肩膀比较宽的人，那它枕头其实就要厚一点。那如果是比较娇小的人，枕头当然就要薄一点。以这个原则为主。其实这个会影响到什么呢？除了说你睡觉的时候，你觉得呼吸顺不顺畅，还有一些观众朋友可能会觉得我侧睡肩膀压了会痛，然后觉得自己是不是五十肩？其实这个跟颈椎在睡觉的时候的角度有关，就是如果颈部的这个角度不对，它会压迫到我们的臂神经丛，所以反而痛的地方可能不在脖子，是在肩膀。这时候如果你调整了这个颈部的角度高低，对，换一个枕头，让它适合自己的体型，其实它就会有帮助，就能够缓解。我真的建议大家，为什么就是要买这种大小枕头，一堆枕头，真的有很多的，还有软硬的枕头放在床上。就是有的时候你那里不舒服，这里要夹，然后要怎么样？真的枕头真的比你后来发现枕头真的比一个男人要来的可重要啊，重要，真的又不会影响到你的睡眠啊。可以吗？可以吗？我也同意。接着下来不得了了马上要看到的呢是2025年最新流行的性感睡衣
现在男主播要把现场交给雨乔。哇，收水溪哦，哎呦哎呦！我觉得呢，女人一定要很爱自己，在睡觉的时候要更爱自己，这样子才能够很安稳的睡。最后剩下自己。然后呢，开心就好。像我现在身上这一套里面这一套，是最新的法国的品牌哦。对，然后你说这个品牌今年才出啊？没有，它已经很久了。对，只是这一套是最新的。哦。对，叫做 Love Me 系列。哎呦。对，你知道吗？我们要爱自己，就要先从睡衣开始。好的。那它这个品牌呢，法国系列，它整个是丝之外呢，它这个全部的蕾丝都是手工的。哇。就是非常非常的漂亮。对。然后像这个也是 Love 系列，所以它的那个每一个蕾丝都非常非常的漂亮，都是这些小细节，我就喜欢细节，你知道吗？精致女孩就是要爱自己，睡觉的时候又来，睡觉的时候对，就要先爱自己哦。我觉得就是一种像那种仪式感寝具啊，我也是蛮讲究的，睡衣啊。对，我都要，因为那个也是助眠的一种，对，是它的质料。因为像我觉得有些材质粗的，你会睡不好，对，怎么睡你的皮肤就会觉得卡怪怪的。对。但是这种丝绸你穿上去就是滑滑的，好像没有穿，它没有压力感，所以你滑进去你的床里面的时候觉得好舒服哦，就可以助眠。对，是。然后丝绸哈，唯一有这种丝绸的那种睡衣，但很性感，它唯一的就是。凉，睡着了以后，它就整个都，整坨就铺在这里。所以就是也有长裤系列，长裤会变短裤，又变三角裤。不会，哇，那你睡觉好乖哦，我们都会翻来翻去。我不会，哇，对。然后这个是别的系列，对，这就是比较，因为我觉得红色就是像过年啊、圣诞节就很适合。什么系列？同个品牌吗？对，这些都是同个品牌。Love Me， 那这个没有，这个是 Secret。你就是一个秘密，他要探索你，所以它的蕾丝也是跟刚刚的又不一样，刚刚是一些小花朵，对，它这个是又再更性感一点，对，所以它再低胸一点点，哇，对，然后因为我就喜欢穿睡衣之后可能会在家里走动，不可能就是只有一个细肩带，所以就再披一个浴袍，然后另外一个呢，最后的是，那我们要怎么分你穿出来的是？这个是太粗了吧？对，这个哦，这一件呢是我在家里面走动的时候会穿的。刚刚那些，你在家里会穿这样？对，这些是睡觉穿的。然后这个是可能坐在我家的沙发看电视，然后看书在客厅的话，我就会穿这个。因为它是长的，然后它还有一点在的话，它有一点高叉，这边就是那种下摆很漂亮，还有一个小高叉。这是我自己在家里面的居家服，走动的时候的居家服，所以你上床还会再换衣服的。对，我睡觉跟在家里。他现在有人叮咚了，怎么办？我猜来了。有人叮咚我只要是这一件的话，我就会马上套一个 hoodie， 然后去迎接人。对，就是看是谁。管理员哎，了解，就是要盖住啊，因为它这个也是透透的，因为我很喜欢，穿起来是无感。因为房子，我刚刚常出国住在同个房间，他知道。有没有去旅行过？对，穿的都很性感。就是我跟他两个人也是，他也是穿得很性感。对，就是类似这种睡觉我都要穿那种很讲究的滑滑的材质。所以我是躺这边。黄医师，快请。就是我平常睡觉是这样，但是我会有时候会把隔壁的枕头拉过来，然后就是靠在隔壁没人了，都没有人。就是靠在把它靠在我的手上，会有2个枕头，这样子，因为我会觉得这样子悬空会手酸酸的，觉得不舒服。那因为我没办法正躺，是因为我之前尾椎受伤过，所以我这样子躺久我就会痛痛的。对，这边，但是很奇怪，我有时候睡觉睡起来，我的人在这，然后我的手这样子，我不知道为什么。其实如果说尾椎腰受过伤的，的确很多人说正躺睡不着，甚至会腰酸。你正躺一下。其实呢，这种
情况啊，常常会觉得腰底下会有悬空感，然后腰躺不平。那这时候怎么办呢？很简单，我们就正常用第2个枕头来膝盖抬起来。好，是，因为当我们的大腿跟身体大概135度到150度这个角度的时候，腰椎它会最放松。即使受过伤的人也有帮助。像，所以我睡觉的时候，我自己脚也会垫一个枕头。你会穿这样吗？我穿这样应该不能看。有比较中性的那种丝质啊，有人要长袖长裤，长袖长裤。好，我应该 love me 一下。对 ，love me 一下。那第2个其实如果说很多人睡醒会有这种，对，为什么我会这样子？如果有这种情形的话，我会建议要去检查一下颈椎。因为这也是假的，真的假的哈？当我们的颈部就是我会这样子这样子，这样子醒过来就这样子。对，当我们那个。为什么你那么偏心啊？他都有这样旋转，什么都没有啊？有没有看那个镜头？而且刚好你在拍 MV 吧？偏心啊！真的还旋转，哇塞！你要不要跳跃啊？好不好意思，我这样怎么办呢？你会这么说也是身体正在 love me， 正在保护自己。因为其实很多时候我们那个颈部，老师好可爱哦，对，在 love me。会看现在表情吗？请好好看着，看呀。其实手抬起来有个好处，颈部会减压。所以如果本来颈椎就有问题，尤其是像那个斜角肌，比如说很常落枕的那个族群，就我们在锁骨里面缺盆到脖子这边的肌肉很紧绷的人，按了会痛的，自然而然手可能就会慢慢这边就会减压了。对，所以这是自我保护的一个机制，但是其实也暗示着说可能要去检查颈椎的状况，然后就跟着去做一些治疗啊，复健物理治疗。好，就这样子。好，谢谢老师。来，让他看一下你的那个睡姿。好，王医师一般女性，好，正常人，我也蛮正常的 ，OK。就是比较亲民啦，就是因为我们比较怕冷，就是这边不能都着凉到，都要包好。对，好的。所以要给黄医师来看一下我的睡姿。好来。好。黄医师兴趣缺，完全不想理你拿出来了。刚刚雨乔说他已经在准备了，我也要旋转，我要旋转。好，我有研究过有2个睡姿特别容易睡着，一个就是我都不需要这个，然后我都是空空的，这可以测。好，就是我就是这样我就可以睡着了。就是我缩的很小，就会好睡，然后手就枕在下面，然后如果我有拉住我头发，这样觉得有被扯到的感觉，你是可以这样睡着。那你手还要这样放在这下面哦？就是我喜欢那个手有卷住一撮头发这样拉着，我被拉住就觉得好像有一种被保护感，期待被拉住，有点期待的感觉，对不对？期待。然后除了一个是完全缩起来的，我还有发现另外一个是，就是一只脚伸超直，然后背转一转，就是背一条线的时候也会很好睡，就这2个。这样 OK 吗？其实有2个地方要注意。就是那你有枕头的话，你也会想要手枕在下面吗？对，我喜欢手枕在下面这样睡，这样会麻掉。对啊，其实这个时候要注意有那个蜜月症候群。因为手臂在侧睡的时候被压迫，那其实压迫久了以后，我们那个神经有时候会缺氧。那其实有的人呐，其实这是看，因为你年轻，所以那是体格，那是神经都不错。如果说有的人呐，他压迫久了，起来手可能还抬不起来。这为什么叫蜜月症候群？是因为以前那种去度蜜月的时候啊，有时候就是觉得太太想要依偎在那个老公手上，就这样枕着，然后觉得老公觉得表示疼他嘛，真爱他嘛，结果就一整个晚上，结果起来之后就老公废了，送我去急诊。对，所以只要注意到这件事情就好。那另外就是你脚伸直的那个地方其实这边对你的那个梨状肌还有臀中肌这边的拉扯是大的。所以说。
也要垫起来。对，一样夹着，其实会舒服蛮多的。所以我也需要第2颗枕头就对了。对，这对你会有很大的帮助。哦，了解。好，谢谢医师，你要注意的哈。你那2罐是？这个是因为睡前就是每天工作很忙，就觉得想要放松，所以我会挑那种香味很淡的香氛蜡烛。可是有一派说法说睡着点蜡烛也很危险。没有，是睡前，比如说抓我准备要睡了，然后睡前1个小时，然后先让有一点淡的香味，对，然后真的要睡的时候就用这个，然后接下来就是会帮自己按摩放松。就这一阵很流行那个美颜饼，就是美颜饼，它是说这一块按摩饼里面它就加了镁的成分。那因为他们说镁就是可以让你比较好入睡，比较放松，它已经加在里面了，所以它拿出来是1块饼。可以借我摸摸看吗？其实我每天睡觉前也会用镁的制品，不过我是用口服的，但其实这是有道理的。镁油啊，现在比较常做，除了镁皂之外，还有镁油。它是有研究说，它借由皮肤也可以影响身体。那镁它对身体的作用主要是2个，第一个就是让你睡眠可以比较沉，第二让你肌肉比较放松。所以说，现在很多人会觉得，我明明肉软软的，可是就觉得没什么力气，但又感觉很紧绷的时候，用镁其实帮助很大。了解了，谢谢，谢谢医师，谢谢。耶！接下来摆什么 pose 啊，阿诺？你以为你有旋转那个？对，我正在等他旋转。各位姐姐妹妹们，来了，我再也不是那种很 gay 掰的侧睡了。哎，不然新梅姐我不是那里。不是因为我以前也是侧睡人。可是我发现我的肩膀会很不舒服，我现在比较容易有皱纹。我侧睡的时候，有一天起来，我就发现我那一边的法令纹特别的明显。我从那次之后，其实我就会下意识跟自己说，我不能侧睡。然后我的枕头也不会用那么高，因为我很怕有脖纹，所以我的枕头会比较平一点。然后侧睡怕有法令纹，对我怕法令跟脖纹。正面睡怕有脖纹。对，因为如果你睡太高的话。这样子，你看脖纹就很明显。也没有人那么高啊，睡那么高。有很多人的枕头太高，你看我这样子就是太高。对，所以我的枕头非常的低，然后让我自己呈现的是这样子。OK。然后我会仰睡。所以你是正睡哦？我是正睡，我现在都让自己正睡。然后因为我是一个很容易紧张，然后焦虑的人，上网做了非常多功课。我为了要好入眠，因为我是一个入睡障碍跟那个浅眠的人。真的？对，所以我你看起来是很好睡的人呢。像我还上网看过，有人说这样睡，然后手放在这个地方，这还假的啦？真的，你上网查，很多人说这样子很好入睡。可是你知道，我虽然这样子入睡了，可是我会这边痛醒，因为这我就发现好像拉到，对，好像也没有到那么好，所以我最后决定是，我虽然是大字型，我自己改良过，我是。把手掌往下，是因为我不想让自己抓动，就是自然握起来，所以我是这样子，手就那个床铺会让我的手放平，我觉得人比较放松。是啊，对，所以我，医师你怎么还不来啊？好，其实蛮多人会说，我就是会容易紧，对，还有紧绷，对，是那。其实如果说有的人会怕自己紧绷睡不好，不如就给他紧绷下去。啊？对。那握拳就握下去吗？对，其实很多人说会耸肩，要刻意放松，对不对？如果放松那么简单，那就不用烦恼了。那其实反而我们的放松常常来自于我们紧绷到底了以后，然后它自动放松。所以就是如果说握拳，干脆就给它握到底。然后有人会耸肩，干脆就给他耸到底，用力耸，然后眼睛也用力闭起来，然后数到30秒，再放松。这个时候其实身体比较能够进到比较深层的那种放松，可以反复，让这个回合可以是3个回合，就不用刻意放松了，就给它紧下去吧。是哦，然后是不是没回去试一下？没有，我觉得睡姿其实很好，是那个，其实你看 baby 他们睡觉脚都膝盖都开开的，对，是没有错。那唯一就是说会建议这个地方是高的，所以我们一样要整枕头，一样可以用枕头。我把它垫起来。对，这个其实在欧洲有一些地方蛮流行的。就我生孩子的时候也是这个姿势孩子出生也是这个姿势。对啊，对。因为模仿婴儿的那个动作，其实对身体放松很有帮助，放松自律神经。明白。
那你的床边的武器是电击棒吗？是我的按摩棒。这个是我的卢恩符文，然后它是占卜石。睡前如果你心神不宁，你想要问事情，然后我就会给自己半小时的时间，然后就连接一下，然后净化，然后就开始问问题，然后就可以问完，然后抽起来看说是什么，然后再拿书去解答。那如果答案不好，不是就更睡不着？哎，对。你的床边的武器是电击棒吗？是我的按摩棒。因为你知道吗？睡前有很多仪式啊，就是香氛啊那一些以外的话，我其实本身就是很喜欢泡脚，然后我一定要先泡热水，就是泡一个脚，然后就开始帮自己刮痧，然后有刮2个地方，我刮2个地方，一个是地经，一个是肝经。其实刮这几个地方就是阴的经络哈，其实对睡眠是有帮助的。什么叫阴的经络？我们阴的经络就是在我们身体的内侧啊，比如说脚底。那个好像网络上你叫地经呢，我是第一次听到，但是这边是肾经啊，肾的经络。然后我们阴的经络像肝、脾、肾都是在我们的内侧，所以我们在睡觉的时候哈，中医师的角度是我要让阴的经络可以比较循环好一点，那我就人会比较放松。所以说刮这里有帮助，只是如果说我们要放松，我们刮痧不管用任何工具，一定要用比较轻的方式，不要像我们好像去给那玻璃要硬用出痧来，反而不要，轻轻的像我试试看啊，我们这样子轻轻放着，沿着皮肤这样刮，好像有点在瘙痒的感觉，其实就可以了。就是轻轻的，很轻，要轻，或者是轻，有点很温柔，真的非常温柔。是，或者是刮痧板啊，或者是薄的那种东西都，要越薄越好，越轻越好，反而会越放松。这样知道了哈，知道了，就是但觉得这也是一种小情趣。好，我会学起来的。好，但是我要想对什么？如果想要分享一个，是因为我刚不是说我有入睡困难，大概在7、8年前、10年前开始，这个症状越来越严重，所以我才会研究那么多方式。因为我严重到是那种，如果像出外景的时候，那个电视机呀。上面有那个小红点，都没有办法睡觉。我也是，就是入睡困难到这样子的状态。我有阵子很严重到我睡觉一定要戴那个眼罩跟耳塞。我入睡已经很困难喽，然后我一被吵醒，我就想上厕所。一上厕所，我回来我就要再花30分钟，所以我才会上网查这么多什么笔站啊，什么各种睡眠不好。刚刚欣梅姐刚开始就已经讲到了，它影响到太多，最在意的就是美。就是皮肤就会变得很差，然后就有点蜡黄，然后很干，然后你这整个恶性循环之后，你就会整个心情就会超差。就之前就在看那个女大的时候，我就看到小布老师，他介绍一个第4代益生菌。我想说，我本身有吃益生菌的习惯，我大概尝试了几个月，我终于重新尝试到什么叫一睁开眼，然后这样说。我又迎接一个美好的一天那种心情。以前每次起来都是那种，好累哦，对，明明都睡10个小时咯 ，OK， 越睡越累，超累，然后就是很疲。可是我真的就是试了几个月，然后我就发现我起来的时候是精神有睡饱，精神有变好。所以你起来的时候，那心情愉悦度就不一样。那很奇怪啊，益生菌这么多，什么叫第4代益生菌？因为小布老师推荐啊。为什么叫第4代？因为其实机能益生菌就是一直在更新换代嘛。然后第1代通常就是大家比较熟悉，它就是可以帮助那个排便。第2代呢，主要是调整体质，像很多容易过敏的人，他会吃优酪乳啊，吃益生菌去调整体质，那是第2代。第3代主要是针对瘦身，第4代就是刚刚阿诺说的，它其实是针对身心保养，它让你好睡。第4代益生菌我自己也吃了一段时间了。不要白天吃，睡前你先吃，然后因为那个第4代益生菌我试过白天吃哦，你会有一点点微醺，茫茫的那种，对，稍微，但是就是你只要颠过去就好了。对，所以其实我是建议大家，如果你是白天上班是很需要精神专注的，下了班然后看完《女人我最大》，然后要洗澡前。就先吃个第4代，对，吃完了去洗澡，是不是？差不多那时候，我觉得身心的状态是很放松的，因为有的时候像我其实会很累，可是我要去床上的时候就睡不着啦。对，会
不知道为什么那种焦虑感，因为你会觉得说我好想赶快睡觉，因为我好累。对。可是其实我自从吃了那个第4代益生菌，我也是觉得我身心也是放松的。然后吃完那个时候，我觉得我的精神也是不紧绷的，所以我呈现的就是一个刚刚有讲到说，比如说慢慢的、柔柔的、温温的，让我们的神经好像没有那么紧绷。不只是入睡有比较快，还有一个是睡得比较深。因为我觉得有没有睡到补眠这件事情真的很重要，因为我真的尝试过睡12个小时。起来还是累，就怎么睡怎么累。可是我现在睡到差不多的时间，我起来我是有精神的，那种精神是我还可以去做很多事情，我还可以运动，我还可以干嘛？然后我皮肤状况很好，像我的化妆师，他们就说你已经真的很难遮那个就是整个状态。可是现在有的时候我就算不化，最近就常常称赞我，而且他也会觉得说，因为我整个可能状态变比较好，所以我人比较自信。桃花油，刚刚就在讲说他桃花越来越多了。对啊，刚刚他一直说爱自己，我好喜欢我自己哦。那个阿诺刚刚讲的重点，你睡了一个很好的觉起来之后，你各方面精神状态也好，皮肤也好。我们的肠道有一个称号叫第2大脑，跟我们的大脑其实是息息相关的，平衡我们的中枢神经，它就可以减少压力跟焦虑。当你他那个肠道健康之后，比较好入睡。对，因为我个人跟阿诺一样，非常严重的睡眠障碍。然后我就是开始认真吃这个第4代益生菌啊。我真的告诉大家，它非常有感哦。加强保养，你可以吃2包。我第一次吃2包的那次啊，真的很像就是你那个喝醉，很像喝醉酒，但是不是不舒服的那种，就整个人有点对，有点茫茫，然后身体有点飘飘的。不要白天吃，因为它真的是蛮有感的。对，而且其实这个第4代益生菌，像刚刚那个阿诺说，它其实有让他的那个熟睡状态，就是进入到深度睡眠，然后加上它还有香蜂草锁住GABA是会流掉的，2个结合起来就会让那个GABA发挥效果更好。明白。而且里面也有镁，然后让你的肌肉比较放松。懂。对，所以如果说真的。就是很多朋友可能要透过喝酒，像欣梅姐可能会要喝点酒比较放松。我们之前就节目上常讲一句话嘛，叫做常健康，肠道要健康，你人才会经常性的健康。尤其如果说你刚好有睡眠问题，那这个第4代益生菌，对，就是会针对帮大家对症下药。明白，谢谢老师。这个是我也蛮喜欢的，它是酸樱桃汁，对。然后酸樱桃汁里面，我们运动完肌肉可能会发炎啊，运动后修复，我就会酸樱桃汁，它里面还有褪黑激素，其实是有根据的。从中医的角度来讲，酸的味道，酸加上一些浓郁的我们叫鲜味，就咸味好了，这2个味道组合起来会让人帮助睡眠。接下来，妖魔鬼怪来了，你要开始做法。哎，你床头一定要有这些法器吗？一定要，这是我的魔法阵。OK， 好，那你的睡姿就是这样吗？就是差不多这样，因为我有时候会打开，然后我也跟阿诺一样，就是安详的睡姿啦。对，我就正睡，我不太会侧睡，因为我也是听那个医美，就是说打完那个音波什么，你就是正睡。然后因为侧睡真的会有法令纹，就是我也是听说，可以吗？对，然后那个我手也会这样握，然后我会，因为我有做指甲，我都会早上起来都是指痕。对，因为我也不知道，可能压力大，我就会这样，对，会很用力这样，然后我都会正睡。那你的脚也是脚要这样，我脚会这样，你会这样交叉？会交叉，我一定要交叉。好安详哦。之前跳舞的时候，那个半月形软骨有断掉，所以我就有一只我会这样子。然后因为我睡的时候，我打开，因为我的猫有一只会在这，有一只在肚子上，对，然后我就会这样子，对。OK， 那你睡觉也会穿这个吗？不会。其实如果有的话，也不是像最近天气很冷的时候。天气冷我会穿袜子。哎，对，那核心温度太低，真的人在高山上嘛，真的会睡不太好。所以其实现在蛮多人会建议穿袜子、袜套，对，袜套会让他脚保暖，然后真的会比较好睡觉。睡姿其实都还蛮标准的。哦，真的哦。所以在脚这样交叉是对的吗？其实我觉得可能睡到一半就会自己会打开。对啊，应该没有，我有时候睡的时候会抽筋，哎，这是对的吗？哦，睡觉的时候抽筋，对，是固定同一只脚吗？不一定，就2只会换这样。OK。如果说睡觉会容易抽筋，它跟肌肉紧绷是有关的嘛？其实刚刚那个
玛丽有一个法宝，其实对这个是有帮助。其实是那个镁离子。所以说很多人说抽筋会吃什么香蕉补充钾离子嘛。事实上我自己临床上我觉得镁离子更适合。OK， 懂。好，那你知道了哈。好，那来介绍一下你的法器。好，我的法器真的是，我觉得因为我其实也是睡很好的人，但是我唯一睡不好就是我的。那个就是我的体质，就是会有时候会觉得说，好像哪里怪怪，我就会点那个鼠尾草香，然后鼠尾草香就会插在这个上面点着，然后还有鼠尾草的那个蜡烛，好可怕，就你这样子的睡姿，这么安详的点香，对，因为这没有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我其实可能是。我会在一个能量魔法室里面，就一个房间啦，一个房间里面做完这件事再去睡觉。我不会在我的床头做这件事，感受那个能量。对我就是净化。还有我就是睡前我会，就是因为我真的最近有在算八字什么的，然后我就会自己串水晶，就这些都是我自己串的。然后我是会对就是五行，然后去哪里缺什么我就自己补什么，然后自己串。那个沙漏的那个紫色是什么？这就是半小时，它就是半小时计时。然后他就开始，那不弄手机就知道了吗？可是这样比较有那种仪式感，对，仪式感。然后为什么会用这个？就是因为这个是我的卢恩符文，然后它是占卜石，然后它里面都是水晶，然后它每个上面都有刻符文。然后这个就是你睡前，如果你心神不宁，你想要问事情，然后我就会给自己半小时的时间，然后就连接一下，然后净化，然后就开始问问题，然后就可以问完，然后抽起来看说是什么，然后再拿书去解答。那如果答案不好，不是就更睡不着？对。是不是不要做这件事情？这是在我非常疑惑的时候才会做这件事。但通常我这个都拿来帮朋友解密的，我很少自己占太主观了。对，所以就还好，就是朋友啦，朋友问问题的话，我会帮忙占。所以这是我的睡前仪式。了解。40-50岁以上的话，其实睡眠他们的问题通常是出现在骨盆腔。所以我都会推荐他们自己按摩，是按摩海底轮，去按摩这个2个尖尖骨头的内侧，它是可以调节我们的那个自律神经，让我们的身体比较放松。接下来我们回到大自然来，欢迎思雨。哇，梦境醒来，梦境醒来。好，因为这位摄影哥哥，你这个梦境是不是从头到尾都在想很久？想到最后一个房思雨的时候，他就用在房思雨的梦境里。有，所以你也是正睡的人。我是正睡的人哎，我侧睡我完全没有办法睡，而且我是要很正的那种，然后脖子要卡在枕头上面。所以刚刚欣薇姐说跟我接近，对不对？对，你是肩膀在上面，对不对？然后我好像是没有，因为是这个枕头的关系啦。我自己的枕头我会跟肩膀齐。哦，那我是会这样子让身体的水平是一致的，不会有高有低。然后因为我平常的话是这样睡，就是正的睡，然后手是我不知道手要怎么放比较好，因为有的时候我会这样放，然后就这样睡。所以我想问，因为我不知道是这样睡是不是对手肘或这个关节，还是要这样睡立正睡？很好，这个是我的问题。对，很好问题，因为刚刚是有那个手心朝下的版本跟朝天空的版本嘛，哈。其实可以用一个方式来判断，你会发现你的手心在不同姿势的时候，你呼吸的深度不一样，然后你要挑呼吸比较深的那个姿势。我怎么知道？你说你可以先手心朝下，先试一次，先吸气。对，所以每个人是不一样的感觉。大多数是手心朝上，呼吸会比较深。对，通常会有差别。好像第二个的话，其实是做肌力测试的。其实我们会测那个你在这个姿势之下，还有包括枕头的高低，你比较有力的那一个。当你在那个比较有力的那个姿势时，可以睡得比较深一点。比较有力是什么意思？是通常会测试，比如说手的，比如说你手伸起来，对，好，那你那个手抵抗我，可以通常要请另一个人帮忙，用一般的力气就好了。好 ，OK， 然后你把手心朝左手朝床，这样，对，贴着，好，再一次，就会比较没办法用力。好神奇哦！所以说你要对，很神奇。是，另一只手通常也一样。所以你就挑手心朝上，几率比较高。
哦，所以手心朝上有力的这样子会比较好，会比较高。那这样子也可以吗？我们也可以用这个方式测试，但是通常如果是手放肚子的话，我会建议是这样放。手心就好，有点像是在打坐的感觉。打坐的感觉，拳头不要握起来。哦，就这样放。拳头握起来就比赞呐，你就两个。看真的很有用，就这样放。哦，原来这样就可以了。哦，了解。对，因为我自己就是一个比较作息比较规律的人。对啊，那很好啊。比较循着这个光的作息运作，对，所以变成说，我晚上的话也会比较注重说1个小时之前可能就不要再用手机了，而且我的手机跟手表会提醒我说要睡觉了，就可能9点就会提醒我，那我就会在那1个小时之前可能就做一些比较放松冥想，像刚刚那个水晶的我也有，所以我有带这种玛瑙啊跟紫水晶，那在睡前的时候，我也会做一些让交感神经比较放松的，比较像是我睡前的一个 SOP 仪式，要告诉我身体说我要睡觉了，所以我就会固定这个模式。那因为肩颈，刚刚大家都有说肩颈比较酸，这个斜方肌我们可能很常就是这样，肌肉很紧绷，因为肌肉很紧绷，你就会手就会想要往上嘛。刚刚医师有讲，所以我就会像这样子把它，这只手要放在屁股这样底下。然后手这样侧的这样伸展，那一开始的时候你不需要说伸展到很底，因为我觉得每个人的那个肌肉紧绷度不一样，你应该是温和的、慢慢的拉到一个阶段，然后可以适应了之后再慢慢的往下，然后你就会发现说你这个幅度其实可以伸展蛮深的，对，会比想象中的，你可以先热敷一下，洗完澡做也可以，然后也可以让45度角斜下子这样子。拉，它会拉到脖子这个后侧的这个肌肉，所以这个拉完的话，你就是脖子这边紧绷，它就会比较放松。那因为我很常跑步嘛，所以我对下半身的话会做像刚刚玛丽吗？还是阿诺？他是不是会这样睡？我在网络上看到有人说这样睡会很好入眠。对，那但是他该逼会那个痛，可是我不会那样睡，我就是也会就是这样坐着，然后这样伸开，然后。因为有地心引力的关系，所以你2只脚放下来的时候，它就会自然的把这个髋胯的那个肌肉慢慢伸展，然后它是不费力的，所以就大概也是静置这样子，几分钟，然后因为已经开胯了嘛，所以你要把它收回来的话，我会再做就是这样子的旋转，这个髋做旋转，所以这一条也有伸展到，然后也有像这样子的，其实它不需要很。用力就是像这样子的一些运动，我觉得对睡前的那个给你身体下指令很有帮助。然后我自己也很喜欢，就科学的话，刚刚有讲到的是镁嘛，我自己也有吃镁，哇，所以我觉得镁应该是蛮有效的。那个其实它那个按摩饼就是镁，然后这是吃的，然后这个的话是镁是可以降低皮质醇，也是放松肌肉跟神经。那这个是我也蛮喜欢的，它是酸樱桃汁，对。然后酸樱桃汁里面，我们运动完肌肉可能会发炎啊，运动后修复，我就会酸樱桃汁，它里面还有褪黑激素，所以这2个加在一起，我觉得这个是让我蛮有感。运动完会发炎，会肌肉会发，其实运动还好我们都没有在运动。为什么？对，其实运动是会让你的肌肉发炎的。是像剃退那种，对，因为撕裂嘛，你其实在撕裂就会发炎，对，所以有的人的确会说这个睡前运动反而会睡不着了，对，但其实那个防止用那个酸樱桃汁其实是有根据的，因为有3样水果其实它在睡前2小时吃对睡眠有帮助，因为它会增加我们的褪黑激素的量，分别是当然酸樱桃，对，番茄，还有一些研究是凤梨。所以如果睡前我们吃牛番茄啊，或者是以中医的角度来讲，酸的味道，酸加上一些浓郁的我们叫鲜味，就咸味好了，这2个味道组合起来会让人帮助睡眠。我在那个门诊会推荐两个地方啦，一个是尤其是姐姐们。因为姐姐们比较是40、50岁以上的话，其实睡眠他们的问题通常是出现在骨盆腔，所以我都会推荐他们自己按摩，是按摩海底轮，
就是说在我们的躺着的时候，可以自己摸我们坐骨，就是我们坐在椅子上会有尖尖的2块骨头。哦。对，这样子摸坐在屁股上，把屁股坐在手上。哦，这样真的摸到嘞。是。哦，有。那你在这个姿势的时候，然后呢？对，去按摩这个2个尖尖骨头的内侧，它是可以调节我们的那个自律神经，让我们的身体比较放松，尤其是久坐的。那不是屁眼吗？它在屁眼2边。哦，有点像对骨头，骨头边缘按进去，其实会蛮酸爽的，会，尤其是久坐的或者是尾椎受过伤的。那你需要这样子吗？需要。那我完全没感觉是什么意思？那你肉太多，会不会？屁股当然可能这状态还不错。哦，我也没什么感觉。然后这样子去按摩的时候，慢慢会有一种放松感，在喊鸣的感觉，那其实就可以。需要做有一种垫子，这里一颗的那种。没有，通常他是躺着的时候，在睡觉的时候才会更明显。对，这样子，这样子。哦 ，OK， 好，懂。可以自己或者是另一半，如果他表现不错的话，可以请他帮忙这样。对。叫他帮你按吗？对，因为自己按其实也有时候做2件事嘛。对啊，有时候我会推荐说是自己按，或者是信任的伙伴按。信任的人。是。然后第2个是，如果是思虑过度的人，我会推荐做动眼操。其实像刚刚当时有那个运动啊，是对睡眠有帮助的哦。我们在医学上叫罗森堡运动。就是说我的那个迷走神经从脑下来，我颈部往侧面会拉到它，可是加上一个小地方就好，就是眼睛没有错，就是因为你前面讲动眼操，对，是我讲，我们通常会手把它放在后脑勺，对，然后整个都是侧面的，我们就是侧面在动，眼睛比如说先往左边看，然后慢慢的整个身体眼睛就一直瞪着左边哦。眼睛瞪左边，对，脖子倒，然后呢，那个肋骨再开始有点侧转，好舒服哦。是，可是这个要维持大概30秒到1分钟，然后不要过度用力。好，眼睛回来以后，眼睛再换另一边，也是做3到5个回合。这个做完就会觉得，好像就可以睡了。那是睡在床边吗？可以在床边坐着的时候，好，或者是你躺着的时候也可以。好，很舒服哎。尤其是对现在的人用眼过度，眼压都太高了。这个希望对大家睡眠都有帮助。今天呢，黄医师、小布老师介绍了所有商品详细资料，你可以追踪女人我知道 IG 就知道了哈。谢谢各位，谢谢。